贡菜这我泡发了啊，这一袋是80克啊，28块7到手3包啊，28块7到手3包贡菜，这是我拆的一包，能泡出来这么多，看到没？能泡出来这么多。涮火锅呀、凉拌呀、炒菜呀、炒肉呀都可以啊，非常好吃。这是我今天拌的贡菜啊，来一把。太香了，我太会做饭了。太好吃了！我不说是我自己拌的，你们能知道是我自己拌的吗？是不是特别有食欲？真的是很好吃。儿子，你想吃贡菜吗？还要不要给你留？你拿筷子吧。好。我就拌了这么多，其他没拌。后边接着。第一吧。我看着有点辣，你能吃吗？能。还吃吧，还可以留吗？我再吃一口就都给你吧。来，分享。喜欢吃的宝直接去链接上去拍啊。
嗯。